在心灵魔术中有一种非常强大的技巧，叫做潜意识行为操控术。简单点说，就是魔术师可以通过操控观众的潜意识，让观众做出一些魔术师想让他做的事情。听起来非常的不可思议，我们来演示一下。首先，我这里有一块未完成的拼图相框，以及9块空白的拼图。接下来，请你拿起任意的一块拼图，把它拼在任意的一个位置。整个过程中，我没有对你做任何的强迫。每一块拼在哪里都是你自己的决定。9块拼图拼在9个任意的位置，理论上讲，它有9的9次方种可能性，也就是38700万种可能。还记得我刚刚说过的潜意识行为操控术吗？看似每一步都是你自己的决定，其实每一步都在我的操控之中。每一块拼图的正面虽然都是白色，但是其实它们的背面都有一块独立的图案。如果世界上真的不存在潜意识行为操控术的话，那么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就只有一种解释，